1620，努尔哈赤把都城迁往当时仅仅是辽阳一个卫城的沈阳。在韩王的催促下，大政殿和十王亭迅速建成。大政殿是韩王处理政务、商议军政大事的地方。建筑既别出心裁，又寓意深刻。八角八边寓意着八旗之意，表现了八旗组织在后金国家不可替代的重要作用。在大政殿前方的左右两侧，各排列着五座方亭，称为十王亭。这是努尔哈赤时期最有权势的八个旗主和两位王爷的办公场所。国家的一切大事都由韩王和这十位贝勒大臣讨论实施。努尔哈赤将女真族的八旗制度用建筑的形式固定下来。当努尔哈赤端坐于大政殿，向他的臣子们发号施令的时候，他绝没有想到，这里是他施政的最后地方。尽管汉人的反抗仍然如火如荼，但已近古稀之年的韩王依然野心勃勃，雄心万丈。他的目光越过沈阳的重重宫殿，投向了遥远的辽西，一个叫做宁远的地方。宁远城，也就是今天辽宁的兴城，它东距锦州200里，西距山海关200里，正好处于辽西走廊的中间。此地原本无城，后来设置宁远卫，才开始修城。当努尔哈赤的八旗大军攻陷广宁，山海关成为阻挡后金的唯一门户时，宁远城的战略意义就越加凸显出来。因为守住了宁远，也就扼住了辽西走廊的咽喉，而山海关还在200里之外，根本不会受到侵扰。山海关平安无事，京城自然也就安稳。当努尔哈赤把目光盯向这里的时候，一位叫袁崇焕的明朝将领已经把宁远经营成了一座坚固的堡垒。袁崇焕就在危机时刻，危机时刻就是辽西大撤退的时候呢，他原来是邵武县的知县，福建邵武县知县。他到进京哈觐见皇帝的时候呢，他的这个成绩不错，留在兵部纸坊司的这么一个小官职吧，就在这个兵部里还布了一个小官职。一个小官吏，说这话呢，谁也不敢上辽东去，辽西去。说他就说呢，他说我去看看去。说他亲自披马单鸟，他没告诉谁，他就是夜驰了几百里后呢，到了山关一口，回来后他就跟曹操叫号，给我钱，给我兵马，钱来给我，我就来挡住后金。给我兵马钱粮，这种生意都大家都吓破胆了。这袁崇焕这生意简直像，就像大家看是发现阵型啊，真是听不到这豪言壮语啊！说这一下子真的大家感觉又是出现这一线希望，说晃你去，说把他派到宁远去。袁崇焕是广西藤县人，曾任福建邵武县知县，他与熊廷弼一样。虽然也是文官出身，但心雄胆壮，通晓边事，富有谋略。广宁失陷之后，在朝野上下一片悲观哀叹声中，正在北京述职的袁崇焕主动请缨出关，被任命为辽东宁前道兵备佥事，相当于地方军区参谋，协助当时的辽东经略王在晋守卫辽西。赴任不久，袁崇焕就敏锐地意识到宁远的重要性，提出了以坚守宁远来保卫山海关的谋略。
袁崇焕要守在关外，要守防守第一，那是没问题，要守在关外，守在关外200里外的宁远，不能再守三关，三关不等着胡锡进直接兵临城下，那不就危险了吗？说不能这么说，说王宅进守城关他也不同意，说王宅进和袁崇焕呢发生激烈争论，争论以后呢，就孙中山的话呢就来视察，视察后孙中山的话呢到了山海关，然后到了这个骑着马或者这个代理部门后呢，就到了这个宁远看望看望形势，一看孙中山是个军事战略家，一看守山海关必守宁远，守在200里，在200里中间呢再设立的话呢，把那些的军事重镇恢复起来，前屯卫是吧，这些后呢总后所前后所啊，总后所中前所这些卫城建立起来，然后由宁远哈呢会给你再往前探审往前伸展，那锦州哈呢可能离也就200里路吧，这就可以说一看呢往城里看，所以这个山那个是个宁远是行胜之地，不能小视，袁崇焕呢战略是对的。袁崇焕的策略遭到了王在晋的反对，但是却得到了当时东阁大学士、兵部尚书孙承宗的支持。不久，消极防御、只图苟安而又固执己见的王在晋被调离，孙承宗亲自挂帅，出任辽东经略。他采纳了袁崇焕的战略方针，以宁远为中心，布置了一道坚固的防线。这条防线化呢就是宁锦防线，这个锦州变成最前哨了，就是抗击后金的前哨，又成前哨重镇，后边的话呢就是宁远，宁远后边呢山海关，说是山海关宁远锦州构成一条坚固的防线。在袁崇焕的亲自规划和监督下，2年多的时间里，军民合力建成了一座城坚墙厚、楼台炮台齐全的新城。天启初年，明朝经澳门进口了30门西洋大炮，射程远、威力大，是当时世界上最先进的火器，也被称作红夷大炮。宁远城上安置了11门这样的大炮，在袁崇焕的全力经营下，一度荒凉凋敝的宁远城成为明朝抵御后金南犯的关外重镇。然而正当孙承宗、袁崇焕锐意恢复之际，明朝统治集团内部的斗争却愈演愈烈，政治也愈发的黑暗，以魏忠贤为首的阉党势力完全控制了朝政。孙承宗因对魏忠贤采取不合作态度，被阉党集团排挤下台，懦弱无能的阉党党羽高第出任辽东经略。高第色厉内荏，畏敌如虎，刚一上任就否定了孙承宗、袁崇焕的策略，放弃关外的守备，将锦州、松山等地的明军撤回山海关内。袁崇焕坚持不撤兵，誓死守卫宁远。于是辽西一线只有宁远一城孤悬关外，城内明军不到20000人。一直伺机而动的努尔哈赤在西兵近4年之后终于等来了战机。他反正是觉得就是这个明朝一换将啊，这就是个机会。他这个整完军队，他所以努尔哈赤这次他比较轻视明朝呢，就他连续打仗都是胜利的，几乎像广宁是送给他的，所以他就觉得那个拿宁远不成问题的。那时候他有一句话叫削尖就能踢倒宁远城，所以他就想一下得了宁远以后马上就扑向山海关，这关外就全是他的。
此次出征是后金对明朝发起的又一轮大规模攻势。努尔哈赤的谋划是拿下宁远之后，他将率领八旗铁骑席卷山海关，直逼北京城。他要趁着有生之年去会一会那位高高在上不可一世的明朝皇帝。因此努尔哈赤对这次出征极为重视，在沈阳举行了隆重的祭天大礼。1626年正月14日，努尔哈赤亲率6万大军，号称20万，兵锋直指宁远城。23日，八旗军兵临宁远城下，在城外的守山上，努尔哈赤俯瞰着宁远城。在他的心中，小小的宁远城已是囊中之物。此时的努尔哈赤丝毫没有想到，宁远将成为他的八旗精兵的灾难之地，这里也将为他所向披靡、战无不胜的军事神话画上一个句号。金军的黄标劲旅袁崇焕进行着紧张有序的防御准备，在排兵布防的同时，袁崇焕吸取沈阳、辽阳等城失陷的教训，在城内进行了大面积的清查，抓捕了一批后金的谍工。为了稳定军心民心，袁崇焕还把自己的母亲妻子接到了宁远城中，表明他与城共亡的决心。在向袁崇焕劝降不成之后，24日，努尔哈赤指挥后金兵开始攻城。已经精心做好了防御准备的袁崇焕，指挥明军用矢石、铁铳和红衣大炮向下轰击。后金将士虽然悍勇，但在大炮的轰击下死伤累累。激烈的攻防战从清晨持续到深夜，明军凭借着猛烈的炮火和坚固的城池越战越猛。自从与明军交战以来，后金兵还没有见过如此顽强善战的明军。出战失利，努尔哈赤被迫收兵，说炮已成，炮已成，人呢也已成，炮呢成一炮而守，城呢以银而守，银不出城，炮在上面保护城池。所以这一招话呢是很见效，正是对付呢后金兵的一个非常奇妙的战术。所以后金兵就无能为力，望城而兴叹，是不是？你离近了，那炮就把你轰你；你离远了，你离城远了轰你也不起作用。第二天，后金军继续组织攻城。尽管努尔哈赤不断变换着打法，八旗精兵前赴后继，冒死冲锋，但在威力巨大的炮火打击下，后金兵除了在宁远城下留下堆积如山的尸体外，依然无法攻破城池。饱尝了火炮苦头的后金兵终于萎缩不前，只在远处呐喊，不敢往前冲锋。努尔哈赤第一次见到自己的军队有如此血战的表现。在诸位贝勒的督战下，后金兵几进几退，除了抢回城墙下的尸体，宁远城仍在明军手中。第四日，束手无策的努尔哈赤眼睁睁望着巍然屹立的宁远城，怀着愤恨的心情下令回师。史书记载，上自25岁起兵以来，征讨诸处，战无不捷，攻无不克，唯宁远一城不下，不翼而归。
宁远之节是明朝从抚顺失陷以来的第一个胜仗。久经沙场、攻无不克的努尔哈赤却败在了出力战阵的文官袁崇焕手下，这是努尔哈赤用兵40余年来最为惨重的失败。这次失败严重打击了他的信心和身体，真憋屈过火。说在回忆后哈，就老反思，为什么失败了呢？自征战以来，战无不胜，攻不克，为什么偏偏在那失败呢？是天谴责我吗？是天不容我吗？是天是那怨恨我吗？还是我人事不修，我政治不修，是这是刀子大的这个民老百姓怨恨我？他老百思不得一解。努尔哈赤回到沈阳之后，心情沮丧，抑郁不欢。他在思索宁远之败的教训，更为后金的未来以及身后的军国大计陷于苦闷焦虑之中。他最为担心的是，吾子嗣中，我有孝武尽心为国者否？大臣等，我具勤谨于政是否？努尔哈赤共有16个儿子，长子楚英作战勇猛，屡立军功，18岁时就获封红巴图鲁的称号。对于这个儿子，努尔哈赤寄托了很大的希望。后来楚英被努尔哈赤受命执掌国政，正式成为汗位的继承人。然而在继承人这个风口浪尖的位置上，楚英立即成为众矢所指，受到了四大贝勒和五大臣两方面的反对。在他们掀起的阴谋风暴中，楚英最终失信于努尔哈赤。1613年，楚英被幽禁。2年后，就在努尔哈赤建国称汗的前一年，他亲自下令处死了这个曾寄予厚望的继承人。楚英被处死时年仅36岁。楚英死后，努尔哈赤的二儿子代善执掌国政，但不久代善也成为了政治阴谋中的牺牲品，被剥夺了楚军的位置。自从那个代善失去了楚军这个资格之后，努尔哈赤也是那个从朝鲜那个外边书记载一看，努尔哈赤为这个接班人这份职确实是伤脑筋，他考虑问题，但怎么办？他想选一个现在没有中意的，那个他反复也看，他希望这些人都是没有任何问题，哎，不要出现一个纰漏，那怎么办呢？他就提出这个问题了，就是八家共治国政，你谁也不要那什么的说了算，哎，共同议论。有东西八家共分，那个最后大家共同推举。1622年，后金汗努尔哈赤发布韩谕，实行八大贝勒共治国政。八大贝勒也就是八旗的八位旗主，他们都是努尔哈赤的子侄。共治国政，新汗有八贝勒推举。新汗如果言行不当，不顺从八贝勒和八合族贝勒意见，八合族贝勒商量会罢免，抵抗权、罢免权在八合族贝勒，就是行政、立法、军队等等都是共治的。努尔哈赤实行八大贝勒共治国政，实际上就是变君主专制为贵族共治，这是对中国2000多年封建君主专制制度的一次颇有勇气的改革尝试。他试图通过这种做法来阻止自己的儿子们势同水火的储位之争。努尔哈赤颁布八大贝勒共治国政的韩谕时已是64岁，深感力不从心的他开始逐渐把权力过度移交给八大贝勒，他在为自己的后世
做着准备。然而死亡的降临还是突然而至，令所有人措手不及。从宁远回到沈阳后不久，为了排遣心中的郁闷，也为了掩饰宁远大败的惨痛，1626年4月，努尔哈赤再次披挂上阵，亲率贝勒大臣统兵西征蒙古。这是努尔哈赤生前最后一次军事行动。此次西征虽然大获全胜，但仍然无法排解因宁远之败而郁结在努尔哈赤心中的苦闷。这个对努尔哈赤打击大。努尔哈赤他就说了，他说我这一生这个就是攻无不克，没想到有这么个小子出来阻挡我前进。他就不理解，所以他后来他之所以长那个疮呢，跟他这次失败是有直接关系。他非常恼火，完了他会证明自己有本事，然后他发兵攻蒙古巴林部，在攻略只是争了一口气，就是说我还能打胜仗。完了实际上他就已经天天坐着想不透这个问题。七月，努尔哈赤前往清河进行温泉疗养，但毫无效果，病势日重一日。努尔哈赤预感到自己的日子不多了，他乘舟顺浑河返回沈阳。8月11日，当走到距沈阳40里的艾基浦时，68岁的努尔哈赤走完了人生最后的道路，把一个未知的江山留给了他的子孙。陪伴他走到生命尽头的，除了这如血的残阳，还有四立在周围各怀心事的妃子、儿子和贝勒大臣。当夜，努尔哈赤的灵柩抬回圣境，运入寒宫。这是一个漫长死寂、杀机四伏的夜晚，各种力量都在紧张的策划、密谋和交易。当太阳升起，被阴谋充斥的长夜隐没在刺眼的阳光之中。四贝勒皇太极在各方力量的角逐中胜出，成为汗位的继承人。努尔哈赤死后3年，他的陵寝在沈阳城东20里的地方建成，视为福陵，如今被称作东陵。努尔哈赤死后的第10年，皇太极改族名女真为满洲，改国号为清。又过了8年，努尔哈赤的孙子福临在北京紫禁城的皇宫坐上了这把万众仰慕、至高无上的龙椅。在福陵安息的努尔哈赤生前不会想到女真人能够一统天下，他的爱新觉罗家族会成为此后200多年中国的主人。界多方呈现，您现在收看的是中央电视台纪录。